流行歌曲之一，就是高金素梅她唱的这首。那么我希望在金座以后会有一位朋友能够跟我一块来合唱这首最后的恋人。想要唱的话要主动跟我举手哦。我本来有考虑要走到下面去，看起来高跟鞋不太允许。想起那些熟悉的旋律，这是你最爱的声音，我轻轻地唱着惆怅继续。那些熟悉的旋律有我最深的记忆，一次又一次地萦绕我心底。
好，再次谢谢小梅姐，还有我们的神秘嘉宾，再次热情掌声给他们，谢谢。